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科幻迷布马，今天呢带来艾迪·墨菲主演的科幻片《星际冒险王》。在2080年，人类已经大规模殖民月球，这里治安要比地球乱得多。男主角艾迪就曾是一位举世闻名的走私犯，不过后来他进了监狱，最近才放出来。他出狱之后金盆洗手，盘下一家商铺，开启了夜总会。转眼7年过去，艾迪已经做成了附近最大的夜总会，每晚生意火爆。尽管他并不缺人手，还是好心雇了一个急需工作的女服务员，她就是女主角蒂娜。但俗话说树大招风，这天呢有个神秘大 boss 就看中艾迪的店，派几位手下强行买下他。他们出价1000万美元，每张大钞上都印着希拉里的大头像，但艾迪就是不想卖，当场回绝。当天深夜，这些手下又多次发来通讯，最后问他卖不卖。艾迪正忙着聊蒂娜呢，不耐烦挂了电话。没想到这些人刚才竟然是在做最后通牒，没过几分钟艾迪的店就被人炸了。艾迪拿眼一扫，发现爆破者只有一个人，便一路追了过去。可对方其实是个诱饵，刚才是假装逃跑，把他引入了其他打手的埋伏。还好艾迪不是一个人在战斗，他有一台很老但是很能打的保镖机器人，而且蒂娜也能拔枪乱射，三人合力杀出了圈套。当晚艾迪找到一位开旅店的老朋友借住，还通过多方途径想调查那个神秘 boss 到底是谁。根据坊间传说，这个 boss 似乎是一个克隆人，还曾找一位整形医师做个整容。艾迪找到那位医生之后，没有直接表明来意，而是跟蒂娜假扮顾客，先了解了一下整容业务。我们借此可以发现，这时的科技已经非常强大，它可以随意定制自己的身高和体型。艾迪等到玩够之后呢，才让整容医生把 boss 的线索告诉自己。其实啊，这个医生跟 boss 接触的也不多，只记得他曾经拎着个很值钱的包，而且上面有 WZW 三个字母，这就是他能提供的唯一线索了。所以难道这个幕后黑手就是王中王？开个玩笑。艾迪刚回旅店， boss 的手下们就又循着线索追杀过来，还好旅店老板提前通风报信，让他们做好准备后反抗逃走。既然这里也无法久留，艾迪就准备逃回自己走私时用的秘密仓库，那里物资充足，够他们宅上一阵子了。但由于那儿有一点远，艾迪就偷了一辆豪车上路。这个车有内置的 AI 司机驾驶，他认出艾迪不是主人，拒绝上路。但就算是 AI 也是怕手枪的，保镖机器人用手枪乖乖说服了他。主角们驱车驶上月球高速路之后，我们便能一窥月球殖民地的美景了。本片还可以给一处广告牌做了特写，上面赫然写着川普地产四个大字，看来没有人能比他更懂月球地产了。话说本片虽然上映于2002年，却刚好囊括了10多年后同台竞争的两位政客，在某种角度上说也算是神预言了。主角们进入艾迪的秘密仓库之后，发现这里有一个漂亮的女仆机器人，她的 AI 很简单，衣着又很性感，那真正的用途显然并不是做家务嘛。保镖机器人一看她就愣了眼，可惜啊，他们俩的爱情并没有结果，因为保镖机器人后来悲观地发现女仆的电压是220伏的，而自己是110伏的，他们无法匹配。在保镖机器人为爱情悲喜时呢，艾迪也以 WZW 为关键词继续搜索起幕后 boss 的身份，可惜什么都没有搜到。蒂娜则脑洞大开，怀疑他们是不是看反了呢，那并不是 WZW 而是 MZM 呢。艾迪重新搜索一次，果然搜到了 boss 的真容。当时呢，他手拿的包就有着三个字母，而他的真实身份就是地球赌博集团的大老板。大家才刚查明真相， boss 的手下们就又追杀过来了，这次他们准备充分，装备精良，应该很难对付吧。幸好主角们还是一如既往的神勇，他们在一番枪战之后冲出仓库驾车逃亡。多亏艾迪偷的是辆豪车，他的性能优势在这时得到了最大的体现。双方跑到最后被一道巨大峡谷拦住去路，打手们不敢再追，艾迪却全速飞跃了过去。经此一难之后，艾迪的豪车也损坏爆炸，一行三人只能徒步前进。蒂娜对未来充满了担忧，因为他们并没有带水和食物。艾迪倒是让他不用担心，因为在需要水和食物之前，他们就已经缺氧而死了。果然，两人还没走几步就缺氧昏迷。保镖机器人本想拎起他们，可他自己也用光电量，像雕像一样停在了原地。还好呢，有一个路人刚好路过，救出了他们。这个人也是一个小小的走私者，他早就听说过艾迪的大名，把他当祖师爷一样崇拜。
他不光治好主角们，还给机器人充好电，甚至还开车把他们送到了 BOSS 的总部附近。艾迪原本乔装打扮想偷偷找 BOSS 谈谈，可惜还是被打手们识破，被俘虏到了 BOSS 的房间。等 BOSS 的转椅转过来时呢，艾迪顿时瞪大了双眼。大家眼前这个人其实是艾迪的克隆人，他的事情还得从头慢慢说起。多年之前，赌博集团的 BOSS 凭借地球赌博的产业成了一掷千金的大富豪。后来呢，所有赌博行业都被地球法律禁止，但在月球上还是合法的。他便想把赌博产业转移过来，不过因为诸多原因， BOSS 又不能亲自经营月球赌博，只能立下一个傀儡，自己操纵傀儡经营。这个傀儡必须对月球比较熟悉，而艾迪因为多年的月球走私，最能满足这一项要求。当年艾迪在狱中的时候，曾经做过一次阑尾手术， BOSS 就趁着手术机会偷偷复制出了他的克隆人，并且拿这个克隆人当傀儡经营起月球的赌博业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同款艾迪呢，正是这个克隆人。他不甘心只做傀儡，所以后来又杀死 BOSS 取而代之，当上了赌博集团的现任老板。为了做区分，我们以后就叫他 BOSS 艾迪。终于说完这些之后，两个艾迪可能也没了耐心，大打出手。可两人打着打着就乱了套，打手们本想帮 BOSS 艾迪，却分不清到底谁是谁。这时呢，其中一个艾迪想出了证明自己的方法，一枪射向了保镖机器人。真正的艾迪显然绝不会朝队友开枪吧，所以这个艾迪肯定就是心狠手辣 BOSS 艾迪了。打手们想到这一点之后，纷纷射杀了另一个艾迪，随后离开现场。按理来说，现在在场上站着的就是 BOSS 艾迪了，但我们刚才做推论时，逻辑链有个薄弱点。我们说真正的艾迪绝不会朝队友开枪，但他会不会为了假装成 BOSS 艾迪才这么干呢？果然，当他看向蒂娜的时候，就把自己刚雇他当服务员时的台词重说了一遍。这段台词只有天知地知，他们俩知。由此可见，这个艾迪是真的。原来呢，他和保镖机器人是老朋友了，知道他每次行动必然会穿防弹衣，不怕子弹，所以才放心朝他开枪的。不过让人意外的是呢， BOSS 艾迪居然也有穿防弹衣的习惯，刚才的骑射并没有秒杀掉他，幸好他并没能反抗太久，就被真正的艾迪又扔到楼下摔死了。电影结尾的时候，艾迪的夜总会重新开张，蒂娜也不再当服务员，她因为唱歌的本事一直很棒，现在就成了现场歌手。艾迪此前结交的朋友们纷纷亮相捧场，而保镖机器人虽然还是没有得到爱情，却被升任机器人主管。艾迪看着满屋子的灯红酒绿，忍不住露出了人生赢家的笑容。虽然这么说有一点煞风景，但艾迪如果看到本片票房的话，可能就笑不出来了，因为本片是影史上著名的票房炸弹，投资明明高达1亿美元，全球票房却只有可怜的700万，可谓是惨重灾难。相信大家看完这期视频之后呢，大概也能理解它的票房为什么会是悲剧了。不过其实我们如果换个乐观角度来看的话，至少这场惨败也让这部原本平庸的电影成功在影视流里。那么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科幻 fans， 咱们下期再见。